我爸他是懂阴阳的。别说赵岩了，还打游戏呢，这用学习上。你问他游戏打的好啊？你啥不是？你也别总家说我玩儿棋儿。老话讲，鱼找鱼，虾找虾，老别找王八。那一辈儿得对付两种人，你也就那回事儿。不，你一天别总拿那好话哄你妈了，他真信呐。那家你这咋的？最近上印度深造了，现在画的饼怎么又大又圆，还能飞呢？赵岩呐，不知道你妈咋的了？你问去吧，我也不敢问，咱哪知道人湖里卖啥药？反正我哪次碰着多火药，这下老疼了。你真别传我了，我真不去。那你妈整急眼了，一帮啥都给我打欠费了。